机车引擎外壳露出机油一滴一滴滴到地上，滴整条路，甚至边起边冒烟，让车主刘先生气炸了。淹到这边，被他那个口吸进去烧。新车才骑300公里，前阵子准时回嘉义市经销商换机油，控诉车行用抽的，但没抽干净，他的车子排浓烟，总公司说不能用抽的，结果害车子超量烧机油喷浓烟，超量 100cc 就算了，是超量600到700cc， 指控老师傅懒惰不看量尺，终于知道什么叫做车子被修坏，不是被骑坏的，越想越心痛。懒惰，然后就用抽的，看这机油尺这个小动作就不也懒得看。12万新机车不便宜，才骑300公里加机油就冒烟。网友亏说，修车真的要找熟识的，懒惰真的唔汤，技术直接零分。有的认为跟品牌没有什么关系，是车行比较差劲，这是要留机油炸鸡排吗？你花了10几万去买一台新车，然后他们搞出这种非常不专业的。车商向车主致歉，延长保固半年。车主认为诚意有看到，但赔偿方式不行。实际来到经销商业者坦诚疏失，冒烟周边有些耗材的更换，我们都没有跟他收费。车主提出车价30%，约30000元赔偿费用，车行觉得无法接受，整体纠纷消保官协调处理中。只是刚买的新车换机油，害车子冒烟，确实心里很阿杂。记者侯冠王、苏宏嘉义报道。这一罐的 XO 酱不简单了，它必须要入住澎湖喜来登总统套房，你才可以吃到尝上这么一口的顶级 XO 酱。好，扫描这个 QR code 啊，或者上快点购，你就可以享有折扣，把顶级的 XO 酱给带回家。